生活、工作和苹果，大狗熊有话要说。传播苹果应用与设计实践经验，分享个人学习与成长感悟。您正在收听的是大狗熊的个人播客《狗熊有话说》The Bell Big Talk。啊，咱们马上开始直播啊！这边是狗熊有话说和有的聊播客，在今天的这个 MacWorld Asia 2013现场啊，跟大家做个这个中文脱口秀的播客啊。我们因为是现场直播的，所以请这个网上的听友能听见，所以现场的朋友啊，配合一下就可以了啊。其他没啥了，准备开始。哎，诸位网上的听友，诸位现场的朋友，大家下午好。大家好。哎，这谁在跟大家打招呼？啊，这里是一只穿越到有的聊的大狗熊。对，这边是大家熟悉的爱大狗熊在现场了，我是有藏。另外呢，有的聊的另外两位也在，跟大家打个招呼。大家好，我是 J 莉。嘿，大家好，我是 Leo。所以狗熊要介绍一下，还有别的嘉宾在现场吧？啊，在现场还有一位大家非常熟悉的啊 ，New Radio 节目的创始人杨月杨老师。嗨，有藏，还有大狗熊，还有我们所有的在现场的好朋友，大家好。哎，欢迎杨月老师哈。今天还出现了奇怪的人 ，Jelly 要介绍一下。对对对，许久没见的一个这个酷似香港黑社会大流氓的一个人啊，让他自我介绍一下。哎，跟大家打招呼了。大家好，我是乱入的张淼。哎呦，欢迎张淼，好久没见到张淼了。好久没见。他留了胡子之后，我们都认不出来了。对对 对, 对，杨月老师这么说是特别对的，因为听友听不见了，但是现场的朋友和咱们看见了，张淼的形象有非常天翻地覆的变化。刚才见到我没认出来是谁。对对对，我说这哪个大哥来这儿收保护费的？有点像从 iOS 六奔到 iOS 七的感觉。对对 对, 对, 对，所以一开始之前先介绍一下，现在是在这个北京的这个国际会议中心现场，果粉交流区，有的聊播客跟爱狗熊的这个大狗熊同学，我们在直播的在现场为大家直播这个 MacWorld 的一个专场。今天是第一次播音的时间吧，大狗熊？对啊，对啊。其实今天这个说话的时间，我突然想起了去年的这会儿。嗯，去年的这会儿呢，应该我和有的聊没有交集，但是应该在某些程度上有一些联系。哎，去年你来到 MacWorld 现场了吗？来了。OK，这样的。去年的话呢，是作为他的这个论坛的嘉宾，然后今年的话呢，也就我们把这个播客这个形式在会场呢推进了一步，咱们来现场做一个直播的一个节目，那给大家传递出这个第一时间吧，就是现场的这个气氛，然后参展的一些好玩的事儿、有趣的事儿和大家分享一下，包括还有这个这一次参加的 MacWorld 的达人，每个人呢都是在音乐呀、摄影呀或者是硬件方面有很出色的这个成果的，也和大家分享一下他们的故事。 OK， 明白了。其实这个大家也听得见哈，背景这么嘈杂的一个声音，其实就是因为是在现场嘛，所以我想去问一下几位嘉宾，杨月老师跟张淼老师啊，两位刚到现场的话大概扫了一眼没有？杨月老师刚看了一眼没有？刚才走进来扫了一下，因为去年我也参加了啊。去年进来不是扫一下，是来扫货一下。其实我们有的时候，咱们这些人可能，买什么奢侈品啊那些东西，可能反而不太在意。但是，一进到这种环境当中，看到所有用电的东西跟苹果有关的东西，啊、都会特别亢奋啊。有所以今年我觉得还是有一些变化。嗯。去年呢，其实我多少有一点失望。就去年70%的展区都在卖手机壳，啊、那跟那个中关村那些商场其实没有什么差别。就真正让人眼前一亮的东西少，但是今年我发现卖手机壳的少多了，让大家这厂商都在等着这个下一代，是不是20天之后就该上市了？这模具还没开发出来，现在呢就不再大规模推广他们的手机壳了啊。OK， 这是杨月老师的一个角度和看法哈。哎，张淼今天进来是怎么进到现场来的？跟大家分享一下吧。我是没有票，然后直接想硬闯，然后保安就不让进，你知道吗？我以为以前是拿身份证可以直接进，估计还是你的形象。你以为留胡子了不起啊？估计是耍酷的代价。后来就那个老老实实的填一个身份信息，然后换了一张这个入场券进来的。啊，进来以后吓一跳，你知道吗？原来是在楼上，现在从负一往里进，所以我现在还没有搞清楚这个规模到底有多大啊。所以张淼是还没来得及有时间去好好逛一逛，待会儿这个节目下来可以去好好逛一逛。
去年有参加吗？去年好像没在这个地方，所以我是第一届参加了，然后这是跳了一届，这应该是第三届吧，现在是，对吧 ？OK， 那其实听众也特别好多人在问了，就是张淼最近都在忙什么？还有听众特别了解你的问，你那个付出的 APP 什么时候出现啊？我的 APP 被苹果拒了好多次了，这个事儿你找大狗熊来解决吧。我今天会专门得过来，因为很多朋友正好现场，我得过来跟大家去。像我们的 APP 上线都是大狗熊给做的，然后那个成功率还挺高的，是吧？效率很高，效率很高，4-5天就通过审核了。昨天还有个花絮，就是这一次那个乔布斯电影的那个 APP，我们给他做了以后呢，上线被拒了，被拒了以后呢。他提出来的问题就是说，版权是不是跟那个电影是侵权的？然后我们把合同给他发过去，说这个是电影公司授权。结果苹果实际上，如果按他的流程来走，就非常快，就第二天就重新，不用重新再审，第二天就重新。就美国人也是讲究要上面要有人是吗？啊，也是要有美国人嘛。对。OK， 可以是讲到这个 APP 的一些相关问题，你们又来劲了哈。来，我正好也问问这个 Leo 跟 Jelly， 今天整个 Leo 是今天有好好扫了一下现场了，对吧？对，上午又好好扫了一下，也见到好多老朋友、新朋友的。没错，见到了这个我们的老朋友 iClear 从深圳那边赶过来的。对，然后见到真人感觉还不太一样。希望这个如果有朋友今天在 Macworld 现场的话，不妨去 iClear 那边看一眼， OK， 应该会有不同的收获。那我给你个任务嘛，就是你要推荐三个今天上午一层的这些展区，你要推荐三个的话， OK， 你会推荐哪三个去看？其实挺难的，因为我觉得入我眼的连三个都不到啊。这么说，如果说三个的话，你说的杨月一下就没有力气想去逛了。我觉得杨月老师如果一会儿有时间楼上转一圈，估计两个以下。两个以下是吧？真的是这样。然后还是很多，我楼上我还没去，还是很多买手机壳的吗？其实今年比去年更次啊。是吗？是有这样的。但是我说这话不知道合不合适、特别不合适。最好的是魔石，我觉得 OK。 魔石展台特别大，而且它的设计特别精心，然后它有一个3米多高的 LED 的屏、刚才中午的时候我们三个也在上面做了一些有的聊的分享，没错，效果非常好。另外还有一个就是 InCase， 是有藏个人是非常感兴趣的。对啊，我梦想有包可以顺嘛，结果没有顺到啊。而且他送的那个纪念品那个袋子好像质量还挺好的。对，我是个非常好的购物袋的选择，我有藏好放到包里面，就购物袋跟我要。第三个应该是那个 Beats 吧，就是 Monster 那个耳机。 OK， 那应该是个代理商开的，不过它的装修风格还有人气什么的还不错。 OK， 这是 Leo 的角度。 Jelly 你看完了留下印象的有吗？你知道是这样，我前不久刚从上海这个 CJ 回来所以失望。 我还还是脑子里还是想着 CJ 那个展。 OK， 然后进来之后就四处找，哎，这个每个展台好像都空荡荡的，没有什么宣传的这个人员啊。然后因为去年也参加了，今年呢比去年这个大了，以前去年就是一层，今年是地下还有。然后我觉得就是东西会比去年多，当然这种周边啊，你说周边的品牌各种不认识的品牌更多了，但是相对的我觉得比去年这些应用啊或者是一些其他的这种，比方说现在咱们这个场地来介绍一下就是苹果的什么生活状态这种情况，我觉得去年应该没有这些。去年可能你会看到很多熟悉的品牌，然后但是都是周边品牌。今年呢除了这些不熟悉的熟悉的周边，还有一些别的东西，还是挺不错的。我觉得反正东西多了能看得多了，因为很多人也喜欢这种周边啊什么之类的，也是挺喜欢的。谢谢 OK， 知道了。然后这是大狗熊，你直播嘛，就什么情况都有。大狗熊这收到一个画，美女照片是吗？这什么东西啊？介绍一下吗？这是，所以现场就是好玩啊。那个我们在旁边有一位iPad 的手绘达人，叫朱海波，朱老师，朱老师。那他呢是第一届这个 Macworld 的一等奖，然后呢刚刚给我画了一个速写啊，一个大胖子带着两只熊耳朵的一个速写。Jelly 我看完我觉得像春丽版的对像吗？像日本怪叔叔山寨的春丽跟本田结合了啊。本春丽
OK， 然后今天也是要，狗熊应该也准备要介绍一些，正好让杨月老师分享一些啊 New Radio 这块的近况和什么的。对这一块因为杨月老师呢，实际上呢，在生活中也是一个也是一个 Mac 达人，也是一个苹果达人。那个据我了解的呢，苹果所有的手机他都用过，然后苹果的这个电脑。我昨天刚听说，之前那个苹果还跟 Moto 曾经在2005年合作开发过一款手机，那个我真没用过。听说那款手机把 Jobs 那个逼疯了。那这样的话就只能说，苹果自己的手机都用过，应该是都用过。所以也想这个今天也很高兴杨老师啊来到现场，那给咱们也先聊一聊他自己在用这个苹果的产品的这些，就是一开始是怎么用的，然后怎么看待这些产品，然后心里面呢对这个产品的认识和感受是怎么逐渐变成一个果粉的。对，其实，我用苹果太早了，我83年就开始用苹果二电脑。但后面的很长一段时间肯定都在用 Windows 了，这个也必须顺从一个大的趋势。但差不多又到了2005-2006年，我又重新开始用回这个MacBook， 然后买了 iMac。其实那个时候对于Mac 系统已经稍微有点陌生了。那种陌生呢，是因为它整个的那种操作的习惯啊，你用那 Windows 用久了的话，人会变得很弱智嘛。就是你瞬间要提升你的智商的话，其实很困难。但是呢，我觉得里边有一个，有一个循环，就是你一开始会觉得 Mac 系统很复杂很难用，到最后你会发现它比 Windows 要简单的多。我甚至现在比如说鼓动我的父母啊，都是快70岁的人，我说其实 Mac 系统是一个特别适合老年人和年龄很低的人去使用的操作系统，因为它不会坏，它不会说，你看我以前我父母在山东，然后我每年要回去看2次父母的话，每次都要帮我父亲清理注册表、清理垃圾，平均一年要回去帮他2年重装一次系统。他如果用 Mac 系统是不存在这种问题的。我现在把电脑放给你，你想把系统弄坏了都弄不坏的。所以其实很多人有那种畏惧心理，只是一个习惯。如果你愿意说，你只要愿意克服这个习惯，那是很快的。我教过很多朋友，他们说，哎呀，我买了这个苹果本了，你帮我装一个双系统吧。我说那你就扔了吧。就是你，因为你他只要想装双系统，他几乎就不会去用 Mac 系统，那就浪费了这个东西。所以很多时候他们说我不会用，我说没关系，你过来，我保证在2个小时之内把你全部教会，而且你从此再也不想用 Windows， 这是一定的。再一个，如果很多人，当然我不可能什么人都是手把手的去教，那但是比方说像那个大狗熊也写了那种非常通俗易懂的这种教程，但是在我一开始重新拿起麦克来的时候，我是那时候没有大狗熊那本书，我也买了好多，我也要看书，你这东西你不学你就觉得我拿过来我天然就会，怎么可能吧，对吧？那我现在拿一安卓手机我也不会用。这是杨月老师的分享哈，就是刚也聊到了大家都会有争议和经常讨论的 Windows 跟 Mac 的问题。张淼呢？张淼对于这块有什么？今天在这块现场想聊点什么关于 Mac 方面的问题，或者说最近有什么新的心得吗？我先补充一下，就是我突然想到了要进来没有票的一个办法，就是穿一身这个迷彩的保安的这个衣服就能混进来，是吧？其实我是刚从贵州回来。OK。刚从贵州回来，然后呢，我最近还在搬家嘛，所以我贵州搬是吧？我各种倒腾。然后刚才杨月给咱们就说这个，因为我回去之后就发现一个问题，跟他说的那个问题很像。我见的那边的一些朋友拿着这个苹果继续装着 Windows， 他这个心理其实的话呢，我看着挺难受的，你知道吗？然后但是你试图去说服他呢，哈，好像的话就是有的时候就是人就迈不过这个坎儿。他一旦迈过这个坎儿之后，就好像说，哎，他用了 iPhone， 再让他用其他手机，他就用不惯。其实苹果系统也好，或者是这个苹果是，一旦你进了这个门以后的话，你就发现你再也不想再跳出去了。有时候你出去之后，反而就是变成一个围城。我给你分享一个我的经验啊，当然这个只对于身边的自己的真实的朋友来讲，我是这么做的，就是我们不对这个正在听我们节目的人这样做。就是我身边的朋友几乎已经全部都有苹果本了，
但是我知道谁在问我怎么安双系统，在 Windows 怎么玩网银之类的，我就持续不断地羞辱他们，每次见他们都羞辱他们，见面吃饭就说你还在用 Windows 呢，你还用你的 MacBook 用 Windows 呢，持续不断地，持续不断地，同时说一个人说给别人听，然后最后我身边的朋友最后都已经变成 Mac 达人了，要持续不断地羞辱他们。这是杨岳老师对朋友的一个做法，耻辱计。对，正好说到这个方式，我相信 Leo 也好，这个狗熊也好 ，JD 也好哈，身边是有这么多朋友，就是，比如说，我相信几位达人应该都是那种会影响身边人购物指标的一个人。比如说Leo 有没有这种情况？就是身边这个人是要去买一台笔记本电脑，但是没有太好的想法，你个人又会推荐 MacBook 的话，你怎么去？你是能容忍他装什么都 OK 吗？还是一定会强迫症的去告诉他怎么用？说实话，我已经影响到我球队的那帮朋友的那帮哥们儿了，他们觉得我可能在球队里面就是一个数码或者苹果方面的一个比较懂稍微懂点的人，然后他们在买一些MacBook 或者买 iPad 之前都会咨询我的意见，会觉得这个合不合适啊，怎么着啊，然后他们是有一些女孩子确实是在装，因为我们球队也有女球员嘛，我知道，然后他们会问那个装 Windows 是不是好一些，因为他用那么长时间 Windows 了。 OK， 我倒没有像杨岳老师那么每次见面都羞辱，但是我也会时不时的会羞辱一下，说你怎么还在用 Windows 啊？你赶紧说，女孩子嘛，那就，就是连骗带哄那种感觉。你什么时候来我这儿，我帮你全搞定了那种感觉。还有一个，你可以不持续羞辱他，或者说见面就羞辱他，你就坐等他们总是遇到问题的时候说，哎，就比方说经常哎有一个朋友拿着这个iPhone。说那个杨岳，你看我的手机白苹果，我说越狱了吧？哈，越狱就是会这样的嘛。我的手机永远不会白苹果，因为我从来不越狱。那当他们的系统出现什么花屏，因为装双系统是会，那个对他的那个显示系统是有影响的，那个花屏了，或者说那个进不了系统了，双系统吧，双系统就是这样的。苹果这个硬件就不是为 Windows 准备的，你就不要用了。对 ，OK， 我觉得你等着他们出问题。这是杨岳老师的处理方式 ，Jelly 肯定有奇怪的方式。就你身边有没有人去咨询你说我要买个本儿，你给我点意见？必须有啊，有吧？啊，我就没有杨岳老师跟Leo杨那么那什么，就是没那么耐心。对对对对，一般你关系特别好的。我就给他耐心讲解一下，我先说好了，我说这个东西可能适合你，然后可能不适合你，因为我身边真的有朋友就是那种，你一定，如果你真的跟他关系好，你就干脆劝他还是别用这个东西了，因为他脑子实在接受不了。然后呢，还有一些朋友，尤其是好多女生，我一开始我真的会就是耐心的给他们讲解，后来我发现不是这么回事儿，就是有些女生你再耐心讲解她也不明白，所以我每次都劝她，我说这东西其实特别不好，就是好多都不能用，你还是别考虑它，它就一个外观好看。对，我想反正如果我要告诉你它好处吧，你买完了之后呢，你不会用还得问我，我还不如让你买别的，你省了别来麻烦我了。对，你买个联想什么的也挺好。再有什么问题呢，我说比方说 Windows 出问题了，我说哟这我不太熟，你要么问问联想去，就省了问我了。但是身边的朋友我还是会更多的给他们解释一下，因为你有的时候其实每个人你要抓住每个人不同的点，那比如是姑娘的话，她觉得好像挺复杂，那你就别给她讲那些复杂东西，这个东西有什么什么功能，比方说 iCloud 同步，她不需要同步，她自己电话本都记不清了，这个人名可能都对不上啊，你就告诉她一些好的，说哎你这传照片怎么怎么方便啊，这个怎么怎么能用，说这个特别好看，然后系统也简单，不用你特别复杂，对吧？你连上网设置个无线路由器都不会的那种人，你再给他讲可能就麻烦一点。那男生的话，尤其是那些对科技比较感兴趣的，你就说一点炫的功能，就是 AirPlay， 一眼他一看 AirPlay， 我就那种，哎，这么要么我也来一个，就这种感觉啊。所以你不同的人可能要有不同的方法来处理。那听起来还是有一些这个比较实在的哈，比较接地气的做法。看狗熊再找点什么话题，就是几位能够交流。因为我刚才我跟你讲，我因为我给别人解释这个操作系统，就尤其是 Mac 系统，他们遇到的问题的时候，就尤其是初学者或者对这个东西不习惯的人，
我发现到最后其实他们面临的所有的问题只有一个特别小的问题，根本不是说它的界面的摆放位置，这些都不重要，大家还是可以习惯的，反正在底下点开和在哪儿点开是一样的。最大的问题是 Windows 的用户不知道在 Mac 系统上如何关闭桌面上的程序和全部重新打开，这是他们遇到了最大的困扰。所以我身边的你对我们来说这是一个特别小的事儿，但对他们来说这是一个特别大的事儿，因为对他们来讲原来就是在底下就可以看到那个东西，然后点一下它就重新上去了，他现在他不知道怎么下来，怎么打开，全部打开，我从这一屏，我从我的网页怎么去到另一个软件的界面上怎么切，他不知，这个是最大的困扰。因为他不像我们会用一些很多专业的软件，那更谈不上了。所以我一般我的好朋友就说，我也有耐心去教他们的时候，我说你把笔记本拿过来，我会帮他们把四个角的快捷键给设置了，这个问题就全部解决。我说你看你鼠标啪往上一碰，哎，全打开了，右脚啪一碰全合上，我操，这比 Windows 牛逼多了，对吧，状态了马上就，对吧，就马上，从此之后这个人就朝着一个苹果达人的这个阳光大道就走过去了，你知道吗？他只是因为没有设置快捷键，他就会觉得很麻烦，我们用也很麻烦，对对吧，你设置一快捷键这些事儿都解决啊，这个真好用。所以我觉得就是有时候我们找那个最小的问题，其实让他们克服一个很大的障碍。对，其实这一点我倒想分享一个自己真实的故事啊，因为我那个我觉得虽然写了书啊，因为很多人有在问这个什么问题怎么解决，我都会说啊，你去淘宝或者当当看一下我那本书就行了。但我自己觉得最成功的是影响了我爸，因为那个老人家打算学电脑，到学电脑失败，到再次打算学电脑到失败，大概折腾了将近15年啊，因为应该是从这个2000年那会儿就开始就打算做，但是一直没有能够真正坚持下去。但是现在呢，他已经能够用这个电子产品写他的东西然后呢和朋友聊天用的是 iPad 我把我用的 iPad 2呢给到他他2天就学会全部的操作。然后我爸的情况是什么呢？他以前连拼音都不会，就是拼音他们学的是老一辈的那个没有字母的，就是那个现在台湾那种注音符号，对对对，注音符号就是拼音这一关他都过不了，但是在那个 iPad 上他可以用手写把这个文字呢顺畅的输入进去，也可以这个通过网络和朋友交流所以我自己就觉得特别自豪，而且觉得苹果的这个产品呢，它可以把一个试图学电脑上10年以上的这个上一辈的人能也同样改造了，那说明这个产品的设计，或者他说他的这个用户的这个用户体验、交互体验呢，的确是值得我们去好好的去深挖一下，还有很多的意思在里面。对，这样，所以这个相信听友里边也是，好多会发现自己身边的朋友、长辈也慢慢被这些新的苹果的设备来使用。那我就随便找几个近期的热门话题，跟几位嘉宾抛个砖头哈，大家多聊聊。最近的一个事儿就是9月10号了，苹果是应该是板上钉钉要确定了啊，要开这个发布会了。杨烨对这次有没有什么特别的具体的期待点？如果按照之前透露出来的消息呢，我对5S其实就还好，我觉得它可能会有一些变化，但是升级不大。但是我倒是觉得那个我对5C比较期待，就是这个低价版的，因为就像之前比方说我想给我爸我妈买那个 iPhone， 他们一听说一个手机要5000块钱，他们就抓狂说5000块钱可以买一个60寸的彩电。但是他如果是像预计的那样是一个低价版2000块钱，但是至少我们在功能上觉得它肯定至少要比 Touch 强吧，对吧？那可能我觉得2000块钱给他们买，他们从心理上能接受，就是这是一方面。同时我觉得苹果应该出手做一个5C 这样的产品，就是它肯定能够保证人们用着舒服，就我不相信它的功能上会减弱很多，但是它把低端市场全部抢走这块儿，那基本上我觉得如果5C 出来的话，诺基亚就可以正式关门了。
对对，那 Nokia 它就没有任何优势了，它就转向一个相机厂商什么之类的，那就都不可知了。另外我觉得肯定还是最大的期待就是 iOS 七，这种七的我觉得这种变化还是挺天翻地覆的。就目前我们看到 beta 版上出来的很多新的功能，包括还没有完全放出来的功能，我觉得最大的期待是七，其次是五 C。OK， 这是杨越老师的两个期待点哈，手机上的五 C 和这个系统上的 iOS 七。哎，听听大狗熊的观点，应该也对这个事儿有自己的想法了。对，因为这一次它虽然有软件有硬件，但从个人角度呢，我从那个杨越老师的对这个 iOS 七特别期待。因为包括明天我们在那个论坛上也会讨论到这个交互设计的一些东西。实际上我们现在回想一下啊，就是现在大家用的很熟的这个触摸屏，在最初出现的时候，实际上大家对它非常陌生，那完全靠苹果推出了一个拟物化的一个设计风格，而且后面这个风格呢也引导了一些设计上的潮流，就是现在很多设计师是以做出一个虚拟的一个图标和真实物品很像的一个图标为作为一个自我价值的一个体现。这个是从 Mac 系统传承而来的。对对对，那相当于我们当时的人的这个在2007年那会儿呢，对这个触摸系统呢，相当于它是一个纯数字的冷冰冰的东西，不熟悉。那苹果呢，用一个物品，用一个物品拟物化的这个风格呢，带领我们相当于悄悄地走进一个以前是陌生的环境。那到了今天2013年，大家都已经非常熟悉这个东西了，它没有必要再用一个幼稚的或者说这个需要去唤起这个你的亲切感的一个设计去干扰我们的视线，而是用了这个 iOS 七呢，乍一看我们的感觉可能有点像一个瑞士军刀，初看呢会觉得很精致，甚至有点平凡，有点那个设计感不是那么强，但是最终我们是用它解决问题，就最终你不会在意那个刀封面好不好看，或者那个上面有没有什么花纹，而是要打开那个螺丝的时候，啪，它一秒钟就可以完成这个动作。所以罗永浩永远成不了 Jobs。对，他那个太肉了。就讲到这个去了，然后也听听张淼的嘛，好久没发表观点了，我都很陌生哎。你现在对这个9月10号，你一定会说啊，9月10号有这个活动，会这么说吗？真的是真的吗？9月10号？基本靠谱了。基本靠谱是吧？对，911还是910？应该不会。哎，咱们说的是910吧？910。其实。从我这边来说的话，我更关心几个问题。这是第一个，他能赶紧通过我的这个，他能不要老拒我，赶紧把我们的这个程序上线。OK。因为这样的话呢，其实第一个是可以把杨越老师刚才讲的那个问题解决了。嗯。其实我一直在觉得这个，怎么说，就是视频教程或者是一个好的一种教育产品，可以帮助更多的人能够了解苹果，包括了解所有的产品。你比如说，我不可能就是每个人跟他讲一遍。或者我朋友来，每个人讲，我做好一个教程，一个 app， 让他没事就看就完了，所以这是很快就可以把很多问题解决掉的。那么第二个，其实我考虑的问题是说，因为一个是正式发布 iOS 七，另外呢，其实的话就意味着 OS X 的10.9的版本 Mavericks 也要正式发布了。那也就是说，如果苹果还没有通过我的程序，那我意味着我的程序还要不断的更新，就很头疼的一个问题。所以我其实后续有很多这个教程也在不断的往后做的。其实我更关心的是这个苹果系统的这个更新，因为我知道，这个 Mavericks 就10.9呢，它里面包含了很多新的技术，它可以让电池更省电，就移动应用会更棒，包括它的这个节能技术 CPU 技术的话，是对其实对专业人士的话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性能上的提升。OK， 明白了。刚才也是找了一些话题哈，跟两位嘉宾以及现场的主播们一块去聊了一下。咱们第一次播音应该是截止到下午的3点钟哈，还有几分钟，还是回到这个现场 Mac World 的一些相关话题上。哎，看大狗熊有没有特别想问两位嘉宾的？我先给大家再介绍一下 Mac World 吧，因为刚刚我们聊的这个话题呢比较尽兴啊，聊的苹果的产品比较多。现在这个回到 Mac World 这个展会现场的这个介绍上，Mac World 呢，因为它是从2011年开始办，然后到今年呢2013年，我呢是以这个嘉宾的身份，那多的不说了，咱们还是说到今年的这个现场。
对普通听众，对咱们这个感兴趣的朋友，如果想来听想来看的话，有哪些地方可以值得推荐的？ OK 啊，那首先呢，因为它地方呢就是在北京的国家会议中心，啊，在这个负一楼，一楼有三个分会场，负一楼呢就是咱们这个播客直播的场地之一啊，那在这里呢会做这个果粉交流的活动，然后也会有这个 iPad 手指画啊，还有一些很多小型的应用厂家，还有比较有趣的一些厂家吧，会在这个负一楼参展。然后在一楼呢会有这个稍微大一点的这个厂家，像刚刚提到的这个 InCase 魔石啊，还有其他的一些厂家，对啊，但是商业气氛会浓一点，偶尔还会又有那么一两个收割乱入，但是肯定不能和上海相比。然后呢，实际上在如果对专业的内容比较感兴趣的朋友呢，在这个大会呢有一个论坛区，那在这个论坛区呢会有比如说设计领域或者是电子商务领域等这样的一些领域的一些专家，有一些话题呢进行讨论，讨论呢会比较枯燥一点，但是呢这个含金量会特别大，所以总的三个区域呢大概是这么分的那这个时间呢22号到25号一共四天那大家如果周末有时间呀，就是周六周日的时候有时间都可以这个到现场来参加，然后呢周四周五呢我们的节目呢一直下午都会做直播，对啊，好，也是介绍一下具体的场地的位置了。大家是如果是关注大狗熊跟有聊播客的播客播出呢，是下午的时间在负一层的第一层的这个果粉交流区啊，稍微问一下都能找得到。我跟大家说一下那个停车吧，因为我刚才过来找了很半天那个停车，其实我最后发现停车非常容易，就是在这个国家会议中心本身它的南侧，大家记住它的国家会议中心的南墙南侧有一个地下停车场的入口，你朝着 E 区开 ABCDE 的 E 一直开到 E 区，有一个扶梯上来的那个口，下面的停车场大到你没法想象的程度，而且根本就没车，全部都空着，随便停，而且是最近的位置哈，直接走，对，可以，然后下来车上一个扶梯就直接进场馆了，最近的位置，对，哎，要不要停车费？要不要，你停在外面更贵啊，对吧，出去就知道要不要停车费了，我知道肯定是要啊，我开进来的，我停地下的啊，是吗？这是给了一些指南哈，看看大家还有没有查漏补缺的，就是还有没有给比如说计划接下来三天要来现场的听友一些小的提示之类的，Leo 有这方面的分享吗？没有哈，反正根据前年的经验的话是周末人特别多啊，周末人特别多，对，就周六的话哦，收割来了啊，还是洋妞啊，身边飘过两位穿着简单一堆一堆一堆嫩模啊，嘿，欧美嫩模一堆，这个然后一堆臭男人跟着在他们屁股后面，跟的还挺紧，手里拿着相机啊，这咔嚓咔嚓猛摁着啊，我都不会说话，我失语了，是吧？啊，我失语了，失各个展位上的服务员全冲出来跟上了，有雨吗？失语了啊，穿着很简单衣服的东欧的姑娘飘过，什么叫很简单来着？就是穿的少呗，说什么来着？啊？对，说有没有对接下来几天来的朋友的提示？提示哈，提示，提示啊，提示是吧？提示，我还想这事儿呢啊。我觉得对，带其实相机倒还好了，没有那么多可拍的。对啊，我说点我关心的就是吃饭问题啊。你来这边呢，可能不太熟悉这边朋友，吃饭就慌了。这个到底去哪儿吃？其实如果你坐地铁来，特别近，就是或者你哪怕是开车来的，那你往它的这个东边走。东边离地铁比较近的有一个叫新奥购物中心的，它底下吃饭的东西会比较多，什么基本的吉野家、肯德基、麦当劳啊，然后还有什么东方饺子王之类都有。那这附近有一个你能看到地面上的麦当劳，尽量别去那儿，因为那个麦当劳里边据说就两个套餐，然后就很多东西都不能点，然后可能价格还不太一样，就有点类似于机场那种。所以你要想吃饭的话，其实那边也还好，人不算特别多，
就你多走个5-6分钟，然后到叫新奥购物中心，不然附近你不想走的话，可能好像看起来吃饭就比较困难。我看周围也没有什么餐厅啊，或者是盒饭之类的，是吧？有钱的，有钱的可以去国家会议中心大酒店，啊、对，洲际，特别有钱就不说了，特别有钱就不说了。对，听友一点指导意义都没有。对，据说这边可能还有 Friday 什么之类的，Friday 也挺贵的，盘古之类都可以，都可以啊。行啊，那这是 J 莉的补充啊，我觉得两位讲的都挺实在的，然后我就讲最简单的面嘛，就是有两层，别光忘了啊，一层看完了别忘了 B 一还有 ，B 一下车的您别忘了，一层也有东西可看啊，都逛到了，然后这个对论坛感兴趣的又有门票可以去看的，也可以在里边学点东西哈、啊，吸收一点东西。大概就是张淼还有什么想要补充，或者是有没有特别想说的？如果你有名片带来的话，你填表的话会很快。啊，给他一名片的话，你就直接就可以拿着那个就进来了，就不用在那儿填表排队了。OK， 有这样的提示。行啊，那第一个小时时段的播音我们就到这边结束了啊，感谢在线的朋友的收听，然后预告一下后边的时间是怎么安排的。首先这个节目呢都会在三个播客，就是有的聊会做这个节目的放出下载，然后会在狗熊有话说做出节目的放出下载，然后呢也会在这个 Macworld Asia， 大家如果在 iTunes 里面搜 Macworld Asia 呢，也有它的官方播客啊，会在三个渠道都会放出啊，没有听到直播的朋友也没关系，后面我们都会这个把节目这个听录播就好了。然后接下来呢会请这一次 Macworld 的一些达人啊，他们都是在设计或者硬件的一些领域，或者音乐呀摄影呀这样的一些领域有一些故事可讲的一些朋友，然后来到现场呢和大家分享一下这些故事。好，谢谢。好啊，那第一个下一个时段大概在几点？10分钟后吧。 OK， 那待会儿大家多少分钟之后？OK， 那大家3:10左右再见，好吧，3:01吧啊，3:01见。在线我们会放点音乐，然后大家3:01我们会回来，待会儿见，拜拜。